千年的方法，还有五千年的效果，历代都有诸圣贤，所以我们应该很珍惜啊，老祖宗的文化智慧，要把它传下来。所以上一节课呢，我们谈到个人在读大学的目标，一年是离京变制，三年是敬业要求，五年是国习进士，七年是论决取用，九年知内中大强有部分。接着呢，又谈到教育的七个大论，他开学这些仪式啊，对一个人学习的态度都有深远的影响。所以，我们以现在的人来看，古代这些教育的方法内容啊，有时候我们还不能理解他们的深意啊。所以学习很重要，我们才能体会到老祖宗的智慧和用心。包含下一段提到教学的内容，教学的内容包含音乐的教化，不学超慢，不能安学；诗经的教育，诗歌的教育，不学破译，不能安史；还有礼教，不学礼为礼啊，人学的礼教，他才知道如何为人子，如何为人弟，如何为人臣，如何当学生，这些应对进退之礼啊，他才能明白。我们说现在人都不懂规矩啊，就是没有礼的教化。好，那我们呢，先来看一篇文章，来体会一下这几个教育的重要。在《德育古鉴》七十三页，这本书非常好啊，大家记得每次都带来。最后一行提到，现在很多父母啊、爷爷奶奶，不知道怎么教育小朋友啊，教育人呢、啊？我们看这一篇王阳明先生的《训蒙大义》，训蒙，蒙就是植物啊，刚发芽，渐渐要茁壮，比较脆弱啊，怎么样呵护它啊？怎么样养育它？讲到古之教者，教以仁伦，这点出来教育的重要内容啊，五伦大道。后世继诵此章之习耻啊，这是明朝的文章。所以只要功利了，就会把本忘了，本是做人，结果功利色彩起来了，虚荣心起来了，就只是觉得寄送啊，很会写文章啊，就是很厉害了，就是成才了，不是这样。而先王之教王，真正教人成圣成贤的这些方法教导了，反而忽略掉了。今教童子啊，现在教小孩，唯当以孝悌忠信、礼义廉耻为专务，专务就是核心重点。我们多次提到，所有社会的问题其实都是缺德的问题。这八个字可以解决所有家庭、社会以及世界的问题。德行上解决问题并不难，其栽培涵养之方，则以又以诗歌，以诗歌啊来引发他的这些兴趣啊、情感志向，以发起志意啊，这志气啊、意
是洗礼，要用礼教啊来教他规矩，以肃其威仪。这个人呢，中规中矩，不会轻浮，不会随便。大家现在注意，假如到初中、到高中校门口前，你去站十分钟，看现在这十几岁的孩子。是穿衣服就琳琅满目了，看他们的头发更是鹤立鸡群，什么情况都有，打来打去的，浮动轻慢，这闽南话不宰了，就是没有个人样。尤其女子，这个女教，女子要端庄。假如女子没有教她端庄，她很轻浮啊，随便啊，这个世界就乱了。不是说呢，对女子要求多，大家要冷静想一想。男子啊，比较容易冲动，大家懂。所以女子庄重的时候啊，男子他不敢造次。可是女子一随便呢，男子本身就容易冲动，那就兵败如山倒。现在男女问题啊，那很多人真是已经啊，很多家庭都受到很大的困扰了。所以女子教育。所以洗礼的时候，人就懂得自重，又懂得尊重他人。奉之读书，以开启知觉。这个书是指经典，常常读诵这些经典，不断的熏习啊，他就知道是非善恶。而且读书啊，读书百遍，其义自现。慢慢的，那个敬意就直接浮现出来，因为人本来就有智慧了。他静了以后，定了以后就开始心浮气躁啊，什么智慧都起来了。所以，今人往往以歌诗洗礼啊为不切实际啊，他那时候的人觉得呢，学诗经学礼教啊。这是不切实际的，学一些技能最好，他看得太浅了，所以无知古人立教之意，他不明白古人为什么教这些经典的深意在哪里。大抵童子之情，大家现在看古文有没有觉得容易多了？有没有？还是一片茫然？那我要回去面壁思过三天。大抵上啊，童子呢，小孩啊，他的一个状态啊，还是比较容易啊，想玩，乐嬉游，而惮拘谨。惮就是害怕，小朋友就很害怕，你给他管得死死。拘束啊，然后很严格，那小朋友呢都憋不过气来了，所以要顺着孩子呢他的一个心情，所以这里讲草木之始萌芽，他比喻啊，这草木刚开始发芽的时候，你要舒畅之，顺势而为，你不要压它。顺畅之，这条达，这个枝条啊，慢慢慢慢长得很好。摧难之，则衰
教通者，教这些孩子们学习，必使其趋向佛。他是越学越欢喜，越不想学，众心喜悦，学得很高兴了，则其进止不能移，他自己不断的前进，谁都不能让他停下来。他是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啊？这样才是对的。诸位学长，你们现在学佛，你有没有觉得进止不能移呀？欲罢不能，有没有？又没反应了。那我要面壁一个礼拜了。真的，他有所收获，欢喜的时候，就很主动学习。故凡幼稚歌诗者，用诗歌诗经来引导孩子，非但发其志意而已。因为诗经里面的很多这文章都可以唱，然后啊都可以把一个人的志向，他的情感把它抒发出来。不只达到这个效果，亦可以泄其跳壕呼啸于咏歌。因为小朋友他唱歌唱啊唱啊，然后那个好动啊就宣泄掉了。他本来就好动，然后你把他每天都关着，像牢饭一样，最后他就是什么，妈妈在的时候就好乖哦，妈妈不在的时候，哇，今天是很疲惫啊，快乐的日子，那就会教成阳奉。所以宣其忧意节制于阴节中，不要让他一直憋一直憋的气血都不通了，他要抒发情感，然后把他的好动都把它宣泄掉。所以老祖宗是很懂人性的，绝对不是我们看电影里面那个戴着一个眼镜拿着一只棍子，就是很古板的，不是这样的，这个都是误解的。所以导致洗礼者，这个洗礼包含的很广，包含他的整个洗脑，黎民及其杀伤清除，这都是他为人子的本分。非但抒其威仪而已，说不只是让他行住坐卧有威仪，亦所以周旋意让而动荡其血脉，败其屈身而固肃其筋骸也。这个洗礼啊，还可以让他经脉通畅，然后身体强壮。大家注意哦，古代的人男子都很强，是吧？你看夫子是很有气质，可是他这个拉起弓箭来哦，可以射穿其中铁甲，那是文武双全，在洗礼当中练身体。像我们这个时代的，像我这样的都是弱书生，这个都从小没有洗礼啊，缺乏这些锻炼。你看每天给父母礼拜啊，给老师礼拜啊，很多什么看到父母长辈有什么需要赶紧去服务啊，这都是锻炼他的身体，应对进退很敏锐，手脚很敏捷。奉之读书者，他读诵这些经典，非但开启知觉而已，知觉他可以分辨邪正善恶，不只是这样而已啊，亦所以沉潜反复而存其心，他读的这些经句慢慢慢慢沉淀，突然有一天就悟到了。抑扬奉诵，这是读诵的诵，奉
皆所以顺道其旨意，调理其心情。这一段就告诉我们，都是顺着人性，循序渐进的来教导他，不是压抑的，也不是很死板的。所以臣浅消其弊病，默化其处顽，都是在无形当中、潜移默化当中，把他一些坏的习性，把它给化掉、净化了。所以知此之趋于离异而不苦其难，他的懂得知理知义啊，他学得很欢喜、很融入，不觉得很困难。助于中和而不知其苦，他的心情啊，很适中、很和气，但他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变成这样的一个处事态度，潜移默化。但若近视之训蒙之者，近代啊，这些教小孩的老师们、父母，变成怎么样呢？自为都以举斗克法。这一段呢，就可以跟我们《礼记学记》上次讲的这一段相呼应一下。今之教者，深其张力，多其顺缘，急于……哎，你们没有反应哎！你们的意思是第一节下课之后再临时抱佛脚吗？急于诵经而不顾其安，使人不由其真，教人不敬其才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，差不多也是这个意思。都只是督促他记这一些句子，这个仿啊，写书法，就逼他这一些作业，择其简述，拿一些规矩，每天就盯着他，像警察一样要求他，而不知导致疑理，就是把这些理教啊融合在每天生活的细节里面，让他自自然然的学会。求其聪明，都希望把他教得很聪明，而不知养之以善。现在孩子很头脑很反应很快哦，但是他不知道什么是善，而且呢，他假如做得不好了，或者提升得太慢了，他就鞭挞身负，打他、绑他，然后推他，若待举囚，就好像对待一个犯人一样。然后这些孩子呢，鄙视学舍若牢狱，不肯入。你这么逼到最后呢，他觉得那个教室就像监牢一样，不敢进去了。师师长如寇虫，是变仇人，见都不想见。亏弊，这个是亏啊，上面一个训，下面一个规矩的规，就偷偷的逃避、掩饰，找机会可以玩呢，叫亏弊掩饰，以遂其喜忧，设诈施诡。失其顽皮，这个就变成找很多借口啊，然后很多谎言啊，就为了能够让自己不要读书了，可以出去玩啊，可以出去放纵啊，偷博拥掠，这个偷是偷偷的，博是渐渐变成拥掠。这个"博"为什么叫渐渐的呢？我们有一个成语叫"自
是该趋之于恶而求其为善也，何可得乎？这样的逼迫的方式，是慢慢的让他趋向于邪恶了，而还想让他越学越善良，怎么可能做到？所以凡歌诗去教义这诗歌的，需要郑重定气，浅明其声音，在教他诗歌的时候讲究他这些声音也要适中啊，跟人家配合要得当啊。君神其节调，跟人配合啊，唱的时候要不疾不徐啊，音要抓得准啊。勿躁而急，勿荡而消，勿累而生。久则精神宣畅，心气和平矣。每天都唱着这些善歌啊，陶冶性情啊，然后精神也会非常好。当这一段里面勿躁勿急，在唱歌的时候也是在调伏他的急躁，然后呢，那种放肆放荡的心情慢慢把它化掉。然后这诗歌很能鼓舞人呢，他就不会那种很萎靡啊，没有什么精神啊，没有什么人生方向的感觉。凡洗礼，洗礼还有什么好处？需要诚心、速率、神奇一节。他在洗礼的时候，心要很定。比方他在鞠躬啊，在祭祀啊。心都是非常专注的，然后常常关照自己的一举一动，神奇一节，度其容止，知道分寸。勿呼勿度，勿举勿坐，勿静而也，从容而不失之迂缓，修谨而不失之拘矩，久则礼貌习俗德性坚定，这有了礼教啊，他的德性就有根基了。那大家可以去感受一下，洗礼之人的精神面貌很好，他不会就是很随便啊，很懒惰啊，勿呼勿度，不会看起来很沮丧啊，精神，这些情况就不会有。而且呢，他是很从容，不是拖拖拉拉的，他是很谨慎，而不是呢让人家觉得很拘谨，不是这样的。应退进退啊，都非常得当。好，再来讲到读经了，凡诵经，不在诸多。不是要他背的很多很多，但贵经书，他能非常的专精的熟悉这些教义，量其知敏，衡量他的知识状况，能两百字者，知可受以一百字。他每一天可以背两百个字的能力，就让他背一百就好，使其精神力量有。觉得学的不难，而且他能力会慢慢提升，则无厌苦之患。现在这个时代就是急于求成，揠苗助长，反而他就越学越苦，所以他无厌苦之患而有自得之慧。他觉得学的有所心得，很聪明。奉诵之际，在读诵经典的这个当下时候呢，勿令专心一致，专注去读，口诵心为，读诵的时候很自然提起一种
这一段也让我们感觉到了古人他教诗歌教礼对于孩子的长远影响，还有顺着他的心情来教啊，都是分析的很细。所以事实上呢，我们要把这五千年的文化教育啊，重新把它恢复啊，得要下很大的功夫。没关系，我们一起来顺着这些经典好好来试看看，来做。好，那我们看回来《礼记学记》啊。刚刚这一段尤其提到教学不妥当的方法，跟《礼记学记》差不多是那个意思，把老师都看作仇人，然后一毕业了什么都忘了，好像解脱了一样。其实我们这一代人40岁上下的人基本上都是这么过来的吧。有没有人读书读的吃不下饭都忘了吃饭的？有没有？我记得我念初中高中哇，那一天考好几科啊，我那读的真的是有时候都想拿头去撞墙看能不能解脱一下。所以我那个时候就觉得，哎呀，怎么这么教，怎么这么读书啊，太苦了。结果我自己当老师的时候啊，我就提醒自己不能再这么教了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不能这么教要怎么教？有一个父亲呢，他自己呢在小时候啊，他爸爸就是太严格，让他很痛苦。然后他就告诉自己啊，当爸爸不能这么凶，常常动气了就打人了，也没把道理讲清楚。所以他自己要当爸爸的，就一直提醒自己，我一定不像我爸爸这样。就后来他孩子出生了，过了几年以后啊，他非常痛苦。他说：“我教我儿子的状况啊，跟我爸差不多。我很痛苦，我不想这样的，结果他还这样。哇，这很有意思，潜移默化。所以有一个儿子啊，有一个父亲啊，他儿子还不大会讲话呢，他就很急，把他儿子抓起来叫爸爸。”叫爸爸，结果过了一段时间呢，他儿子会说话了。有一天走出门呢，看到他儿子把鸡抓起来，叫爸爸。所以对的也在学哦，错的也学哦。你说我不要脾气很大，可是父母脾气大呢，无形当中就已经传给孩子。所以啊，这个恶性循环要从我们这一代啊，不能再下去了。错误的，当父母、当老师也好，错误的方式不能再传下去了。所以这一代人呢，一定要以经典为师，停止这个错误继续下去。那上一次我们谈到的，正确的教育的理论方法，大学之法，精于未发之为预方法，当其可之为始，机会教育点要做好，不临节而失之之为顺，循序渐进，相关而善。其实我们看这每一句啊，每一个人在家庭、在生活、在
在学校随时都可以用。我们看相关而善，哪个同学表现得好，老师马上抓住这个机会，又是机会点，又是相关而善。你看某某同学非常孝顺，他做的时候，某某同学非常热心，帮助同学，大家一听就效法他的善行。我们也提到呢，其实《弟子规》啊，每一句都跟这些经句是相应的，每一句都是在防止不好的心态。比方，父母呼应无患，防止他不恭敬父母啊，这叫敬语。今天他跟妈妈讲话的态度不对了，拖拖拉拉的，爸爸看到了，马上把孩子叫到旁边去，当即可恶这回事。小朋友怎么会对妈妈这么无礼？这当即可恶。不灵洁而失智，你要用他能理解的言语去教他。几岁的孩子就用几岁的话。所以这一些教学精神呢，其实我们为人父母老师随时都在用的。那也上次也跟大家提到了，能敬于未发，那他是能看得很远，防微杜渐的智慧，他才能教出敬于未发。当即可恶，也要他对于教育很敏感。知道这个时候不提醒他就偏颇了，他的态度就不对了。或者是当孩子学生有错误发生的时候，我们能不动情绪啊，才能抓住这个机会点教他好。所以又要有智慧判断，又要有修养，不然那个孩子一犯错了，我们火气马上来了，啪一巴掌过去了，那不要说教育了，那都是反教育了。真的，我有一次学校运动会啊，我妈妈刚好在我们学校教书，运动会啊，我刚好在操场里面，我妈妈就站在操场外面，然后我一看到妈妈就很高兴了，我就。出入无人之境，人家还在比赛，我就冲过去啊，要去找我妈妈。结果冲到一半的时候啊，突然有一个男老师站在我前面，然后就啪一下就一巴掌就下来了。我那个时候真的东西南北都搞不清楚。我一下那个看到妈妈那个欢喜哦，就被一巴掌打得晕头转向。所以当下你可以先问问这个孩子嘛，他或许那个动机是好的，可是从我们现在的角度觉得，哎呦，他怎么在这个时候还超越操场？不对，先问一下他，才不容易错怪他。纵使他真的错了，他可能是无意的，赶紧提醒他，引导他，让他汲取这一次教训。我看呢，我那一次这样下来，什么也没记得，只记得晕头转向。幸好脾气不大，不然以后看到这个老师一定是瞪着他看。你给我记住，等我拳头比你大。这个心智就越来越不健康了。所以教孩子还是要有耐心，引导，不能这样情绪啊，或者就这样触发一下子就下来了。相关而善，之为母，而时时要引导孩子相关而善，看别人的优点。那首先父母老师要时时能看到他人的优点，
且啊，假如这个父母老师常常看历史，多跟这些五千年的圣贤人学习，那这个学生他的阅历就丰富了，他可以古今中外啊，一些好的榜样他都可以学得到。而人呢、啊，一有好的榜样啊，他就肯努力上进。那之前呢、啊，一直在跟大家强调教学的内容啊，要以德行为主，尤其是伦理。这个因果教育啊，让人懂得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这样子人他就不敢作恶。这个就是戒律未法很重要的一个教育。现在的人为什么什么都敢干？天不怕地不怕，他觉得做坏事没有恶报，死了什么都没有。肆无忌惮的在放纵欲望。古人呢、啊，五千年来呢，都懂得恶有恶报，他才会有畏惧心啊。现在人真的是什么都不怕，所以在五经里面呢、啊，都有教诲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现在比较。诗经当中呢，有告诉我：“上帝凌辱啊，日见在兹。”这个老天爷时时都看着我，看着你啊，每天都在检查我们所作所为。道家讲善恶之报如影随形，祸福无门，为人之道，这是诗经教诲的。书经告诉我们做善降之百祥，做不善降之百殃。其实现在个人的命运以及整个国家社会的命运能不能改变呢、啊？都在能不能明善恶果报之理呀、啊？现在天灾人祸很多、啊，根源在心不善啊，做不善，降之百殃。现在人做的不是殃及自己，还殃及子孙的缺德事都做出来。大家看到、啊、现在人类的不孕症是不是越来越厉害了？是不是？不孕症就是绝后啊！所以人偏离伦理道德啊，社会当中怪现象就越来越多了。而不只要了解因果报应，还要了解人与天地鬼神的关系。教育重要的叫人与人的和谐伦常，人与自然环境的和谐相处。你看我们几千年来敬天敬地啊，爱护自然，绝不糟蹋自然，而且感恩大自然的这个养育。祭天啊，祭地啊，祭日祭月啊，哎，现在对大自然都没有这种恭敬感恩之心了。还有人与天地鬼神，我记得我们小时候都有一句叫“举头三尺有神明”，那个心都有心神啊。哎，我们在那里用手乱指，那个阿嬷马上不能乱指。都懂啊，都有敬畏之心的，这都是经典记的、啊、所以《礼记》有一篇叫做《记法》，
知识的道理阐述的很清楚，天子啊公布的祭祀，天子为天下人为群星第七十七种重要的祭祀，一呢是命之神，二中六，三国门，四国贤，五是太乙，六是父神，七是众神。我们上次去马六甲看到那个古建筑里面呢都还有供众神，灶神爷两副对联，上天做好事，下地保平安。你们家小时候没有供灶神吗？我念这句话你们好像第一次听了，你们是不是很久没有好好祭祀一下灶王爷？这个是天子，诸侯，诸侯他管一个国家的，他是第五种祭祀，就是前面这四种，这个是命啊，主管人的命运宿命的。中六是管这个房舍的，这个堂宇啊，房子，国门。国行是禄神，门神禄神，太帝是已经去世的天子，没有后代祭祀了，这很厚道啊，没有后代的天子，他虽然死了还帮他祭祀。六是这每一家有护神，再来是众神，而诸侯一国的天子是天下，诸侯国呢，它前面四种一样，第五种呢是诸侯去世了没有孩子的，叫做公立祭祀这五种。而一个国家的重要臣子大夫啊，他们祭祀是三种，主力就是大夫去世了没有后代，还帮忙祭祀他，因为这个对国家贡献都很大的。还有门神跟禄神这三种。一般的老百姓祭祀一种是护神或者是灶神，大夫啊，三十三种重要的祭祀。我感觉呢，我们这一个时代的这个因果报应跟敬天地鬼神的教育啊，特别的缺乏。而这个教育啊，是最基本的。这比伦理道德还基本，为什么？伦理道德他要长期这样熏啊，一两年两三年啊，慢慢有羞耻心了。可是问题是他懂伦理道德啊，有时候真正面对诱惑啊，他守不住啊。你说多少读书人一失足成千古恨，还是逃不过女色的问题。他读的书多不多？挺多啊，这种敬畏心不够啊，往往在那些境界还是会住住，还是会忍不住。比方贪财，
100万放着，动不动心呢？不动是吧？1000万呢？考虑考虑。但是懂得因果的，他就绝不贪，绝不做违背良心的事，因为会殃及自己，祸延后代之孙。好，所以我们教导因果教育，其实就是禁欲违法，而且要越早教育好，孩子从小就有这些观念。我们来看一篇文章，这篇文章很精彩，在这个德育古鉴的279页，于敬义公与赵神经，这个讲因果报应，而且是真正得到赵神爷的点化，他才改造他的命运。我们在教学的过程当中，这个因果教育一定要教，至于讲到什么程度，大家看学校的状况，看着办。能讲都不会有什么问题，那就多讲多提醒。假如他说宗教不能进学校，那你就要考虑一下怎么讲他没意见。这个时代做好事挺辛苦的，但是我们觉得是应该做的，就尽力去做。其实这个哪是宗教啊，这在5000年的教育当中统统都列在经典里面，现在的人搞不清楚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篇文章。江西愚公会度，因为呢这个愚公后来德行非常好，我们非常尊重他，所以这个会是很尊敬他。他名度，字良辰，家境诗人，这个家境是名诗中的年号，世界的诗和名诗中。多才博学，他从小读书，多才多艺，有很有学问哦。18岁为主生，他18岁就考上秀才，美诗并高等，他考试都名列前茅。年纪壮，可是他到了壮年中年，家里比较贫穷，而且开私塾教学生，与同乡绅10余人。这乡绅我们就知道，家有树木，党有乡，这都是他在他的当地的县办的学校里面一起读书的同学，10余人，皆文昌盛。其实我们读这些文章都是要了解历史，我们中华民族的儿女真的是几千年来都是受三教的教育，他读的是儒书啊，可是他结文昌社啊，文昌帝君，这读书人都尊重，都接受他的经教的教诲。而文昌帝君的教诲当中特别重视爱惜之子，因为子是记载圣贤的教诲，要尊重。放生、戒、饮、杀、痛苦，这些非常容易犯的罪孽，要好好的去禁止。行之有年，
好多年了。可是前后应时应相识即可，就是前前后后的参加了举人的考试，这个相识只是整个神的考试，都没有考上。神无子，他有五个儿子，四子并有并有神的五个四个四个，其第三子生聪秀，特别聪明，着足底有双子，夫妻保爱子，夫妻很疼爱这个儿子。结果六岁系于礼中，失去不知所知，就总丢了，不知所知，这个知就是不知道往哪里去了。生四女，仅存其一，只剩一个女儿。其一哭儿女故，两目紧绑，哭太太哭到眼睛都瞎了。哇，那这户人家是很凄惨的。所以公潦倒中年，贫窘一身，非常穷困潦倒啊，然后情况非常的困窘。可怜，而且医生是什么医生？越来越差，医就是更加的医术。好，诸位学长念到这里啊，你要比他惨的就是都没有啊。好，恭喜大家，他这么惨，最后的整个命运都可以改啊。那我们只要懂得立命的道理啊，那我们自己跟我们的后代都有福气了啊。这个是他的情况啊，但是他有一个心理反应啊，就是下一句是重点，自反无大过。他自己想一想啊，我又没做错什么事情，怎么老天爷对我这么不公平，这么处罚我？惨因天罚，惨就是老天爷处罚他太过了，他很悲惨啊。其实从这一句里面能看得到，他遇到这样的命运，心里服不服？他觉得我做那么多好事，怎么结果是这样？好，这一个心哦，怨天尤人，罪加一等。哦，就好像唐寅是真一孤，同样的道理哦。而且他还要再加两点，为什么？他是读书人。叫做知理还犯错，叫知法又犯法，所以告诉大家，我犯错也要讲这两条，你们也跑不掉。所以读了圣贤书，告诉大家没有后路可以走，破釜沉舟，成仙成仙。好，年四十万。外就是四十岁以后啊，每岁腊月中，每岁就是每年，腊月是十二月，中就是十二月最后一天叫除夕啊，写书，写书文，一般用黄色的纸，祷于灶神，在灶王爷面前祈祷，把这些。要写给上帝的这些报告啊，烧了，希望灶王爷去给他禀报这些他做的好事，求其上达。如是数年，做了好多年了，亦无报应，就都没有好报现前。至四十七岁时，除夕于哭泣，这不是指眼睛瞎了。一女一主，三个人坐在那里，很可怜的，举世萧然，凄凉相吊。大家可以去想象，那个
除夕的时候他没得吃啊，然后窗户又破好几个洞啊，风又吹进来，舒服舒服，然后互相看呢，也不知道要讲什么好了，实在是苦的连话都讲不出来了。忽闻叩门声，有人敲他们家的门，公秉烛，秉就是拿着蜡烛，狮子站进去开门，见一脚金照拂之时，绑着一个脚金，照拂是黑色的衣服，须发半长，头发胡须啊，就黑白相间，也有一点年纪了，长衣旧装，这一位长者恭敬跟他行礼，然后他互相坐下来，他自我介绍，自云姓张，自远路归，我从远方赶路啊，刚好经过你们家，闻君举家出叹，听到你们家叹气的声音很大，特来相慰，来给你们安慰安慰，恭心一起。这个于都先生觉得这个人怪怪的啊，不是一般的，所以此礼甚恭，对他就特别恭敬。说到这里啊，应该是对每一个人都要此礼甚恭，不是看他不一般才恭敬他。所以《礼记》开篇就说：“屈礼乐，无文敬。”这个都是德行的表现。因年生平读书记行，好不容易找个人可以说话了，赶紧啊把苦水倒一倒啊！哎呀，我都做了多少好事了，至今啊功名不遂。这个遂就是不成，遂是成的意思，不遂就是统统不成。妻子不娶，孩子都死光了，衣食不济，有一顿没一顿的，且以立坟诏书，每一年都写书文昭告上天，请灶神帮我传，而且还把那书文念给这个张先生听啊，这个念着念着，这个张先生说话了：“好了，你别说了啊，我知道你们家的事很久了，于是君家事久矣啊。”结果呢，直接点出来他的问题：“君意恶太重。”你看起来呢，行为都挺善良，放生呢，借口祸啊，然后洗纸啊，都把纸捡去烧啊，看起来很善，但意念邪恶，意恶太重，然后所有做的善事啊，就是为了给人看的，就是为了赢得虚名，叫专务虚名，所以行善呢，要从心地上去做，做表面的，而且满纸怨尤，都是抱怨的，写的书文都看都看不下去了，满纸怨尤啊，独称上帝啊，这个独啊是三点水，独就是冒犯不恭敬，恐受罚不止此也啊，你可能要遭的灾祸啊，还不止这样而已了。公大惊，这于都先生很惊讶，曰：“哎，我听说啊，你看哦，这个当下呢，张先生指出他的问题啊，他有没有马上承认？没有。他说，我听说冥冥之中啊，先善必露啊，一点点善都能记录下来。”我与同舍诸生，我跟我这些同学
发誓行善，实行善事啊，克奉微调就义，我遵守他文昌帝君的教诲很久了，做好几年了、啊。其净数虚名做了那么多，怎么会都是虚名呢？所以当下他还是不承认了、哦、所以一个人承认错误了不容易，不容易哦。好，张悦，好吧，那你既然这么说了，那就从你说的，你奉行文昌帝君的这些教诲。即如君规条中席之一款、啊、这一个项目、啊、君之生徒，生徒是指他的学生，与之教诲好朋友，多用书文旧册、啊、一些旧的书、啊、你们把它撕掉，就涂在窗户上，甚至以之撕擦桌子、啊、且借口曰勿勿而寻分之，其实都擦完了，还有人来了就装着啊，赶紧拿去烧掉，事实上都是不恭敬的，还装得好像很珍惜之一样，而且、啊、君之日勤俭，你每天都看到哦，略不介于义，这个略就是不稍，略是稍加，稍微，略不介于就是不略介于的意思，就是你呢没有稍微的提醒他们，劝解他们。三湘君得借鉴，莫不归。那为什么不劝那些朋友呢？明明这些朋友就做不对呀、啊！这个就是没有正直，不讲得罪人，该劝没有劝，这样就是姑息身边的人，那彼此德行都越来越多。所以，这学习传统。彼此要有正气，互相规矩。但欲图见一二之子，假如走在路上看到地上有子，哇，赶紧啊，施惠扶扶，因为路上都有邻居看到啊，马上人家说，哇，余先生好有德行哦，就在等那句话。假如今天那句话没人讲哦，就做得心不甘情不愿。色中每月放生，刚刚是讲，你爱惜之子根本就是阳奉阴违，而文昌社里面的每个月都放生，君随波奔逐，我们看到这个君子。古代人、啊、很有修养、哦、他做的再怎么不好、啊、还是很尊重他，还是很君、哦、所以以后我们人家称呼我们是君，就提醒我们要像个君子、哦、你每天、啊、这每个月都放生、啊、你是随波奔逐，人家有伴的、啊、你就跟着去，因人成事，都是别人去促成，不是你自己主动的。倘诸人不举，假如这一个月没有人说要放生啊，君亦扶成的，你从来没有一次主动说要放生。其实啊，慈悲之念并未动于众也，这个众就是心，从来没真正把慈悲爱心发出来。且君家，且你们家虾蟹之类亦等于袍，这个袍是指出发，
见其生，不能见其死；闻其声，不能识其毒。你看他活蹦乱跳的，不忍心看，看他被杀了；听到他的声音了，不忍心吃他的肉。这是人的很自然的慈悲心。我小时候还养鸽子，最后还是被杀掉了，我连看都不忍心看。所以虽然你说在呼声在放声，可是你们家厨房还常常有这些螃蟹虾子在杀，必多非生命也。这句话很有味道，这是有问号，让人反省，难道他们不是生命吗？跟着他们也是生命啊，一不一样？不一样。这从这些话当中啊，点到为止啊，这言语的修养啊，点得太露骨了，他跟你翻脸了。若口过一劫，找孔业这一个部分，君言语明妙，哇，你说话太厉害了，敏捷啊，又很巧妙。谈者，跟你交谈的人呢、啊，听你讲话呢，常倾倒于酒，对你崇拜的不得了。上一次我们还谈到口才好不好？现在人都很羡慕那个有口才的人。很多人的福分就是被口才给走掉了。大家注意去看，口才特别好的人，很多都长得瘦瘦的。你们笑什么了？因为他刻薄啊，刻薄呢，他福就慢慢就消掉了。你们不要看我了，我会慢慢加油。额外说实在的，你说戒杀生啊，戒淫欲啊，这个人都敏感，说戒这个口过啊，不经意啊就走了，都没有警觉到。这君鄙视出口，鄙就是那个时候啊，你这些言语出去的心意自己伤火，还是伤了自己的火道，也伤了别人的心。明知道不妥了，但欲烹谈，烹谈灌输中。这里是讲元素，就是跟这些老朋友谈的时候啊，都很熟悉了，讲话就比较没有责任，没有顾忌啊，有时候就很随便放肆了，随风散笑，不能矜持。舌风所及，怒出鬼神啊。所以人往往福报都是从嘴巴来的，所以叫祸从口出，病从口入，所以因恶之主，因为造口业所积累下来的，这个因恶就是造的罪业，不知反起啊，多的已经不知道有多少了，乃由以见后自惧，你还自己以后道。自己在那里自我欣赏，无谁欺，你到底要骗谁啊？欺天，骗得了上天吗？
邪淫虽无实际，虽然没有犯邪淫实际的行为，君见人家美之女，看到很漂亮的女子，必熟视之。大家知不知道什么叫熟视之？就是看着都目不转睛的。拉不出来，这叫熟视之。心计遥遥不能前，把持不了自己的心呢、啊。但无邪缘相冲，是刚好没有碰到这个不好的缘、啊、假如碰上了，铁定完蛋。君自反，身当其境，能如渡难之苦。那你自己想一想，你假如遇到这个美色当前，你能够像鲁国的柳下惠一样吗？诸位学长，柳下惠的故事有没有跟大家讲过？坐怀不乱，因为有一次他要进城门，已经关起来了，但是天气很冷，后来又来了一个女子，他没办法进城了。当天这么寒冷，可能这女子会冻死了，所以柳下惠就抱在怀里取暖，让他不要冻死，叫坐怀不乱。哎，这个是功夫。哎，那个这是春秋时代哦。结果呢，过了一段时间呢，因为古代呀、啊、很有意思，好事传得很快。为什么？古代人呢、啊，他崇尚道德。现代人是好事不出门，八卦传千里，坏事传千里。哎，那时候的人都知道，哇，这个男柳下惠啊很有德行。结果过没多久啊，有一天晚上啊，狂风暴雨，有一个女子独居啊，房子给吹坏了，很害怕。跑到隔壁，刚好也是一个男子独居，敲他的门，哎呀，雨太大了，你赶紧让我进去读吧。结果那个读书人呢、啊，不行，我不能开门。啊，那个女子说的，你们读书人不就要学习柳下惠吗？有什么好紧张的？赶紧帮我开门，让我进去读一夜。啊，那个读书人说，不行。我知道我受不了，哦，这个叫自知之明哦，就把这个女子打了一夜在外面了。结果这一个事例啊，传到孔子那里，孔子说啊，这一个人是学柳下惠学的最像的。哎呀，孔子都是抓，当即可知会死啊，给天下的人机会教育哦。不然呢、啊？听了柳下惠的故事哦，每个人都要学他的样子，好坐怀不乱，一时铸成千古恨。哦，这我们从小呢，这个长辈都提醒我，自己有几两重哦，要称一称啊，要量力而为。所以孔子为什么说他学的最像？他存心学的最像。柳下惠是念念为这个女子着想啊，那这个男子把他关在门外也是为他着想的、啊，不然到时候出状况了，这个女子的一生就毁了，然后他自己也毁了。所以就问这个余都先生，你能像柳下惠这样吗？而且啊，遂为终身。其实你还觉得还自己认为啊，对女色、啊、都不动心了、啊，没有任何邪色，可对天地鬼神、哦，可能他写的《素文》里面有写这一句、啊，
真妄语啊，你这一条又造了口业啊，妄语啊。此君之规条施行者，尚然如此。刚刚举的都是文昌社里面最重要的条规，你都做得乱七八糟的，其他的就更不用说了，何况其余啊。君连岁所分之数，你每一年所烧掉的这个书文啊，吸尘于天，上天都收到。上帝命自由使者察君善恶，这个也是调兵遣将啊，派了一大堆天神啊来考察你了。数年无一十三，真实的三可计，就一条都没有了。可是，一条都没记到善呢，反而看到了什么呢？但与诗居独处中，你自己啊，在家里面独处的时候啊，这些鬼神看到的是什么呢？见君子贪念、淫念、嫉妒念、贬嫉念，这个字念贬，这个贬就心胸狭小，又非常嫉妒，叫贬嫉。高级卑人念，就是傲慢；一往其来念，就是常常忧虑牵挂未来。哎呀，我以后能不能好命啊？哦，这都是烦恼。这个人啊，常常想以后能怎样，能怎样，不实在。要做，怎么收获啊，就怎么去耕耘。恩仇报复念，脾气特别大，都想要报一些私仇。冲冲于胸，这个冲冲啊，就心神不定。不可积极，这个积极就是不可终极，就是那一些不好的念头啊，停不下来，根本没有。结束。其实啊，这些恶念一直起，每起一个恶念，就是造一个业。这个事实啊，在《了凡四训》当中讲得非常清楚。举到的魏忠达先生，他才40来岁，结果把他造恶的记录端出来了，几乎把整个房间都占满。他很惊讶，我才40来岁，哪有造这么多恶啊？结果阴间的官员告诉他，一念不正就是造恶啦，不带犯语啊，还没有化成言行就已经是造恶了，假如还变成言行，那这个恶就更大了。所以这个故事提醒我修养自己啊，要从根上修，从起心动念到存身存心的方向去努力。所以此诸种种恶意啊，固结于中，你这些意念啊，完全好像凝固在你的胸中啊，完全把你给控制住了，身诸一度。生命啊，记下来的太多太多，天罚之神，上天的惩罚越来越重了。君逃祸不暇，你去逃命、逃祸都来不及了。何由祈福哉？你还敢祈求福报？讲到这里，等于是把他所有问题都讲得很透彻了。公。惊愕惶恐，非常惊讶，非常害怕，伏地流涕，跪下来，痛哭流涕啊，请求啊，这一位张先生，君既同有事，哇，这些冥冥当中的事你都这么清楚啊，定系尊神，你是尊贵的神明。
出现呢，他懂得回头啊。现在的人懂这些理的少，人家跟他开解这些道理，可能他就回一句话：“要你管，死是我的事，我就喜欢死，你管我，那就没办法。”所以为什么说子孙虽愚，经书不可不读？他不明理啊，遇到再好的人，对他也没帮助。有懂得这些道理的基础，很可能贵人就可以出现。啊，接着，这个张先生跟他讲，啊，也是鼓励他，啊，君读书明理啊，以知物善为乐。你也是懂道理啊，也是。觉得行善呢是快乐的，也是仰慕这些善行。当其闻一善言时，听到一个很好的教诲，不胜激劝，也很激动，也很想去落实，去效仿。见一善事时，不胜鼓舞。到人家做善事了，也非常受到鼓舞，要去实践。但寻过寻忘，这个是把他的最严重的问题指出来。虽然你有善心呢，但是很短暂。就像那个早晨的露水啊，一下子就不见了。所以啊，心根原之不深，虽有善心啊，但这个善的根不深不牢，一下子啊，善就不见了，就随着这些恶念而行。恒心失意不顾，所以没有办法很长远的去行善。行呢，不进入五分钟热度，做一下呢又不做了。所谓的君子立之长，小人常立之，这个就恒心失意不顾了。人哦，常常立之，立到最后连对自己都没信心了。故平生善言善行，都是敷衍敷衍做表面，没有办法坚持。所以坚持了才能够得行，福报才能现前。何尝有一事做事，所以没有恒心啊，做的事都不实在，且满腔意恶，这些不好的念头啊，满腔就整个胸中都是充满恶念，起伏缠绵，犹豫则天没报。你就是变成这个样子了，还想要老天爷给你没报？就好像是什么呢？如种遍地荆棘，都种荆棘哦，然后在那里等。要说什么？迟迟然忘说家和，说要说好的米啊，好的粮食啊，岂不谬哉啊？那不是根本就是荒谬，不可能吗？好，接下来啊，他给他具体的建议了。我们以后啊，在劝朋友的时候，问题要把它指出来啊，指出来以后要指给他一条明路，要怎么做啊？不要骂人骂得很痛快，然后也不给人家一些具体怎么去改造命运的方法，现在都是用批评，很厉害哦。哎，那我该怎么哦，那我该怎么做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你自己看着办啊。所以人要劝，要提一个好，要提出不同的意见，批评的时候，一定同时要把好的意见准备好。
做事够忠孝，够负责。可能假如没有人给予好的意见，那所提供的那些人家不对的地方，往往还要发牢骚比较多。你真为他好了，会替他想，会给他具体的建议。好，那怎么建议呢？好，我们下一节课再一起来深入这么好的文章。好，谢谢大家。